好，我们接着来做。我们刚刚给它平滑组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是能看出来它是比较平滑的，对吧？那我们给它眼线，点击快速循环。我们可以选取另一种方法，选择它一准圈线，然后我们点击切角，给它切一个角出来，切角。我们使用那种带数值的吧，进行切角。好，像这边要角给它拉高啊，不然它的角会陷到里面去。这边数值要给高啊，这个是额外需要注意的。这样我们就可以切出一条线，当做它的卡线边。好，这边也是，这边同样也是。好，进行切角。数值之前给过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直接用之前的数值，然后我们这边加一圈线吧，快速循环加一圈线。我们孤立一下选项，这边我们直接使用切角，这边就不用了，让它变得更平均一点，更均匀一点。好，这边也来一点。这个就好啦，我们给一个涡轮平滑试试看。涡轮平滑，好，再给一次，迭代次数改为2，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它是不是真的会变得非常的圆润、平均，非常的有质感呢？这边同样也是。好，我们点击线框模式 F4。好，给它这里我觉得需要的话，我觉得是应该这里是需要的。这边一根线，这边一根线，我们直接加一个涡轮平滑试试看。直接加涡轮平滑也是可以的。涡轮平滑，这边也给它2层吧。F4 看一下，没有任何问题。我觉得它是与原画是非常的相近的。这个指针是正好插在里面的，我们是平常是看不到的。好，这个指针做完了，我们的上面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，我们下面给它来进行一个涡轮平滑。像这种球的话，它是不需要进行卡线的，直接涡轮平滑就好。涡轮平滑，直接给个涡轮平滑，给2。好，我们这2个球直接让它向上挪一下。好，它现在我们要做的就差不多了。我们这边的话，像这种我们改线之后，我们再来演示一下，就是当我们这个整个都做完之后，我们现在要给这些数字来进行让它涡轮平滑，让它变得更圆滑一些。然后我们现在它是一个我们之前检查过的没有问题的一个线，它没有任何的多边面。好，我们现在直接给它涡轮平滑。你看它是有一点小问题，它这样突出来的，它没有卡到任何的线。如果我们想保留这样的硬边，我们这样 F4 快速循环。你们可以选择切角，也可以选择快速循环，我觉得是都可以的。中间的话要加一根，像这种硬边的话，我觉得我还是喜欢加一根，这样我觉得很快速。加
下一个让它变得更平均一点。这里也来一点，来一点，给它直接孤立选项，让它看一下哪里没有卡到。好，大概是这个样子的。这样的话，基本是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试验一下，给它一个涡轮平滑，给它一个涡轮平滑。涡轮平滑迭代给到2。好，我们把它扭到正面来，关掉线框模式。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对比一下，这边就是变得棱棱角角的，而这边就是非常的均匀，非常的平滑。这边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是不是出现了一些问题。这边的话可能是没有进行平滑组，我们这边清除全部，自动平滑一下。我们再回到这边，好，给它关掉。我们发现这边还有问题，